跟车怎么开？声音非常明显，听起来好像左边右边都有，感觉是一个打击乐团。也是打得很烂，没有节奏。它顶起来啊！我要了。做个测试嘛，你看现在就是安呢，同样的道路，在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做了什么魔法吗？来，咚咚咚嘞，哎，我们他妈的打击乐嘞，休息了是不是？哎，等一下，真的不见了。不见了哈。OK， 来，也不是什么魔术啦，问题就出在这个啦。我们为什么拆下来？这几块的展现型啊，球已经跑出来了，很像奇怪的车轮饼。正常原本应该要这样，有看到差别了吧？长期下来，声音就会造成，因为你底盘只要有在开就有在动嘛，那你如果有在动的话，变频就出来了，好，声音就跑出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开动就有感觉的啦，这样子没有就，有的话出来就有。OK，结案，交车。